接把下来看我们所做的屯粉的爆炸过后。福建有关的那啲报道，今日在睇下来看，也百姓陆阳粉的爆炸，一群平人呢，能被出现呢，除爱民日来福建，还要面对外表嘅改变咯，还个行通风的唔利片，因为社福爆炸意外诉讼的李小姐，伊都用自家来做理，我来鼓励百姓的上分，我希望自家还是得做乜嘅，冇希望已经是黑的。面向北嘅圖嘅寫滿，也係有顯面上分嘅人物，最後係廣告設計師李小姐，佢促上良好，希望蒙太眾接受冇環境嘅美來設計嘅。雖然講經過6年嘅治療復健，先後還係看得出有顯面嘅把分。對外形嘅改變，更加調節心情，從外表以外嘅自家嘅價值。我們會像一塊黃金或是一張1000元大鈔，它可能掉在地上被很多人踩過，然後被狗踩過，然後上面還有狗大便。可是這些外在的髒損不會影響1000元價值，它的價值，我們還是可以成為我們想要成為的那種人。看到百姓承包以外，當到後生人因此安尼促傷。諮詢師講，除了病人本身的心理調節，有可能討脾氣，還有照顧的時，沒有更加有耐心。尤其復健期身體動詞，促傷良好，佫有無安全感，需要時間來安慰佢哋深度的傷口。一個是身體真的不方便，也會比較依賴啊，就是可能很多事情，最簡單的事情，我可能連上廁所完，我要擦屁股，我都得別人幫。另外一種是心理上也會依賴，因為沒有安全感，所以即使我自己已經做到，我還是會希望家人陪我，陪在我旁邊。即使我沒有需要他做什麼，我就是看到他，我才會安心。除了病人本身，之前傳出有促傷人的阿爸可能係阿瑞太太自殺。諮詢師講，對往敗案例來看，他是促傷人的熱愛，會比世人更加難面對世人心痛的傷痕。父母的心理衝擊有可能比受傷的孩子還要大，因為父母總是非常的保護或就是愛小孩，所以有時候他那個不能接受的感覺，可能孩子都已經接受了，爸媽想起來就覺得很傷痛。這次8仙的燒傷受傷的朋友，他們會一直覺得對不起，他們不應該去玩，或者是有一些指責他們去玩。可是我覺得該道歉的應該是心存僥倖的商人。2年來嘅全線復健，李小姐以是有可能信仰還有畫圖來轉移對傷痕的注意力，因認為有可能對自家只花使用時間，冇太急而被對方去接受，社會方面應該要更加寬容，目前嘅還是被只花是得轉到社會。靠新聞綜合報道。